在40多度高温的炎炎夏日里断电是种什么体验？这座凝聚人类科技精华的地下都市，竟然只能靠最原始的方式运转。更为糟糕的是，第9使徒与天使在热海一带登陆，正朝第3新东京市的 NERV 总部袭来。为了发射 EVA， 定元堂亲自上阵，带着员工们利用人力手动操作启动程序。与此同时，三小只也通过通风管道抵达基地，所有机体用辅助电源完成启动，并自行强制解除拘束器，随即又从通风管道匍匐前进，完成了史上最特殊的一次出击。而此时的使徒也已抵达基地的正上方，巨大的眼球分泌出高强度的溶解液，腐蚀着甲板。走在最上方的2号机首当其冲，带着0号机重重地压在初号机身上。关键时刻，真嗣手动刹车，终究还是一人扛下了所有。没有了梅里的指挥，真嗣跟凌波丽仿佛失去了大脑，无所适从。明日香接过大旗，制定了作战计划，由2号机用自己的肉身作为盾牌，防御使徒的溶解液。0号机跃入通道底部，捡起掉落的步枪，并交给负责攻击的初号机，由他来完成对使徒的致命一击。在初号机狂风骤雨般的子弹下，第9使徒与天使阵亡。与此同时，基地的电力系统也终于恢复。三小只来到半山腰上，看着这座科技都市的灯火逐渐亮起，享受着击败使徒后短暂的休憩时光。人类因为害怕黑暗，才用火赶走了黑暗以求生存，现在又害怕使徒，才要消灭使徒。真嗣不禁感叹：难道只有人类才是特别的生物吗？